燕王大军齐心应天，我想他们棋高一招，是秦魏故意让了子。这两天啊，北边来了一个百户，这个位子只有我能坐。忙着应酬，马上滚！你和陆征大将主办一场宴，今日起，燕王二人就不要再相互猜忌。橘子，包一个。孺子可教。我发誓绝不通过任何作恶偷鸡摸狗的事情当然我来办。跑吧。这是一招毒计，逆党这个案子的主办得不了善终。谁理不会你想怎么断我的赔礼，同马共进，不依不饶。他等什么呢？你我就是逆党。我和你这样今生做不了朋友，我打心底里看不起你。你还是那个跟我约定同马共进的人吗？